愉快的滑雪的一天，从安全乘坐缆车开始。这里我们会介绍不同类型的缆车和一些安全注意事项。缆车有不同的样式，不同的尺寸，主要分两大类，贴地一类和座椅类。贴地类就是在升到坡顶的同时，雪板不离开地面，有绳索类、握把类、魔毯、踢把，还有圆盆等等多种样式。座椅类，在升到坡顶过程中，滑雪者坐在椅子上，双脚离开地面。这种类型也分成三个小类，在缆车保持匀速移动的过程中上下缆车的方式，缆车在人上下的地方减速的方式，和这里看到的站在输送带上上缆车的方式。你只需要掌握三件事就可以坐缆车了：一、上缆车；二、坐缆车；三、下缆车。上缆车需要先准备好滑双板的，要把套在手上的雪杖取下来；滑单板的要把雪鞋的后脚脱开，然后排队等一个椅子过去后马上移动到标志线，单手拿好雪杖，注意看从后面来的椅子，迅速用手扶住椅子并坐下，等待椅子上升一段后放下安全杆，然后就可以享受上升的过程了。这里我们要注意，座椅一定要平衡，不要倾斜。贴地类的上升运行方式也是类似的，只有一点不同，不能坐下去。准备移动到标志线，弯曲膝盖，保持平衡站立。如果有任何不确定，都可以向缆车操作员咨询。座椅的乘坐，在放下安全杆后要靠椅背坐好，不要摇晃座椅。到山顶的时候，看到这个蓝色标记的时候不需要紧张，那只是提示你可以把安全杆提起来。乘坐贴地类的缆车时，请保持在一定的区域里面，如果摔倒请尽快离开缆车上升的区域。下缆车看到这个蓝色标志的时候，像我这样把安全杆抬起来，雪板肩稍微抬起一点，当雪板接触到地面平台的时候，用手轻推座椅使自己向前滑行，尽快离开这个区域。很重要的一点，在下缆车的时候不要有刹车动作或者离式滑行。这种拖拽式的提把到顶端时要尽快离开缆车附近。不论是哪种乘坐方式，大致的过程都是类似的。准备向前移动，向后看，乘坐，放安全杆，上升，下缆车，记得抬起安全杆和尽快离开缆车附近。提醒一点，万一没有正确坐上缆车，滑到一边摔倒到地面上，一定要放低身体，等缆车停下来，缆车操作员会来帮助你的。如果是带小朋友上缆车，必须有大人陪同，小朋友要坐在靠近操作员的一边。如果是带小小朋友上缆车，陪同的大人要屈膝，并且手抓在孩子腰部，等待椅子过来，然后一起坐上缆车，如同一个人一样。如果孩子不是太小，那么陪同大人手要放在孩子的腹部，坐上缆车后让孩子向后坐好，孩子的后背要接触到椅子的后背。如果缆车上有分隔杆的话，可以将分隔杆放在孩子的腿中间，可以提供更好的安全保护。
如果在下缆车时因为各种原因没有来得及下缆车，不用害怕，坐在缆车上就好了。缆车操作员会将缆车停下，帮助你下缆车的。让我们一起来户外乘缆车，享受一下冬季大自然的风光吧。